今天给大家拆解的是一款大有的新出的一款锂电直钉枪6603。然后平常我们师傅出去干活是不是得带一个气棒、带气管、带直钉枪，需要带的东西比较多，然后空压机声音又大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有这样种烦恼，那么今天这把钉枪就解决了这个问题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待会儿来测试一下，可以看到这边是一个可视窗口，可以看到你还有多少钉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一个细节，这里是调一个钉子深浅的，然后这里是就是我们卡钉了之后给它这样打开，然后把卡的钉子拿出来就行了，非常的方便。然后这里是一个照明灯，我来开一下，看到没有？然后我们看一下整体的一个质感，这里是一个整体的一个包胶，然后大有的 logo， 它的一个安全开关，按住这个再按开关就是开启的打。然后手把处都是有一个包胶，做工是没得说。然后它的一罐气可以打20万颗钉子，20万颗钉子之后重新充气，后面2个螺丝拧开就可以充气了。然后我们来称一下一个裸机的重量，1576克，然后加上一块大有的2.5安时电池，一块电池可以充满电，可以打4000颗钉子，2009克。然后这个地方也是装了一个大有的快挂，你配上它的那个快挂挂在腰上，非常的方便携带，这样高空作业也是非常可以的。好的，拿到手我们怎么使用呢？我们先把这个电池给装上，就这样装上，然后装弹啊，这样摁这个开关，把这个给它拉下来，然后我们的直钉给它放进去，这个靠着这个里面，然后往前面一推就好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摁开关，然后我们来感受一下。然后来看一下效果，连续打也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这里可以看到还有多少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看一下。然后2块板一起打一下试试看啊！看一下。今天这个视频就拍到这边了，大家还想看我评测什么样的东西，可以评论区留言。